看完我的 demo， 除了模拟的过程，看看上涨下跌该做什么事情，而且这就是实际在做交易计划啦。看着预估表，你可以决定上涨下跌或是盘整该做什么事情。明天开盘遇到各种走势才不会惊慌失措，因为你都知道该怎么做了，不是吗？2022年我要把过去经营选择权教学超过100周的内容重整。第一步很重要，我决定把对所有选择权交易人都重要，不管是新手、老手都需要的工具——点位预估表，当成我的出发点。点位预估表用来模拟平仓建立的部位对整体部位的影响，非常好用。用逻辑交易，不预测涨跌。我长期经营选择权教学，过去1年多，从基础概念一路新增到策略运用，这是个单方向的进展。现在我累积足够多东西了，我要把所有的概念融合在一起，重新诠释选择权的基础知识，帮你交易更顺利。如果是新来或新接触选择权的人，我用说人话的方式教你学会选择权，从基础知识一路到策略运用。你可以看 YouTube 的影片教学，所有的影片我也都放在官网，而且做更好的分类和影片教学之间的互相连结。官网网址在影片下方说明区。如果你想要提升效率，更快上手选择权交易，可以参考说人话的选择权课程。现在正在买1送1，送双买加小台进场策略。双买加小台进场策略是现在非常适合台股走势的进场策略。使用点位预估表制定交易计划，预判部位变化，你才能够从整体部位来看平仓与建仓这件事情。什么是点位预估表呢？它的全名是选择权损益点位预估表，简称点位预估表。我设计点位预估表的目标，当初是为了帮助我自己看清整体部位的风险与未来的整体变化。这是我以前交易选择权的时候设计给自己用的工具。开始经营 YouTube 频道后，发现许多人都遇到跟我一样的困扰，所以我很快改版放到官网上给大家使用。因为越来越多人使用，陆续收到的 feedback、box report 一路改版到现在这个样子。使用点位预估表的方式，我一步步带大家来操作。我们从一边单边建仓、双边的 Iron Condor 建仓、双买加小台策略或大区间策略全部 demo 一次。实际 demo 点位预估表的使用方式，先建立一组卖方部位，例如我 key 100 CS，CS 就是 cost break， 100 CS 就是做100点的价差单的意思， 100 CS at 18000收20点。建仓的日期这边可以 key 上日期，你看我们就可以看到这组部位了。这里是现在大盘的点位，先把它改到18000 18000往上最大亏损80点就是4000，往下最大获利20点就是收的权利金20点1000。损益图长这个样子，在右边这里可以看到这是损平点，18000的扣做100点价差单收20点权利金，损平点在18020。这个很直觉，大家都知道。我要卖100点的价差单，卖在17500的 put， 收20点 ，key 上日期 ，key 上部位 ，key 上点数，你看就变成一个 Iron Condor 了。我们把大盘移到中间看看，这就是一组 Iron Condor 啦。往上往下最大亏损是3000，中间最大获利2000。这边是卖方部位，来看看买方部位怎么 key。买方部位的语法是2000 ，PDS 就是买 put。例如我现在 key 上一组买17500的 put， 花80点，你的部位状况就长这个样子。17400往下开始越跌越获利，往上最大亏损就是你花的这80点，这就是买 put。这些语法大家都不用背，其实在点位预估表的右下方这里全部都有写得很清楚。call put 的买方卖方价差单有小台的多单空单，都可以在这边看到。这里是基本的 key 部位的方法，最棒的其实是模拟这件事情。你看我把这2组 key 回来，这里是一个 Iron Condor， 可以看到这个是实际部位的损益变化，这边有上下损平点，这里是损益图。如果我这个时候想要做17500的小台，我们来模拟一下看看部位会怎么变化。做小台空单其实就是把买 put 和卖 call 裸卖 call 组合起来，就变成一个小台空单的部位了。你看这边不要 key 上日期，你 key 上一个 T 就是 test 的意思。可以看到新的部位，新的部位是指卖了这个 Iron Condor 还有这个小台空单之后，新的部位损益长这个样子。那这是现在你还没有建仓小台空单的时候 Iron Condor 的损益变化，你可以比比看 before after。右边这里你看新部位的损益图长这样子，目前部位的损益图长这样子，所以你可以很一目了然的知道新建立一个部位对现在的部位会产生什么影响。或者你看你单纯想要看看一口小台空单长什么样子，你就 key 上去啦，反正 key 部位不用钱，我要空17333的空单好了。
所以在17333往下开始获利，往上开始亏损，就这样很简单。如果要建立双买加小台这个策略的部位是怎么运作的？假设我在17500双买 ，put 花100点 ，call 花80点 ，key 上去这个部位，你看你就会长这个样子，整体部位的损益变化，在中间是全亏，往上或往下开始出现获利，上下的损平点在这里可以看到。因为是双买加小台，我期望在假设17300小台多单进场。为什么是17300？因为这边你在双买是17500，权利金加起来，你的上下损平点就是往上或往下各180，就算200好了。你看哦，我们测试一下，先 key test 买在17300的小台多单，如果顺利买到了，你的部位就会保证获利。所以你在建立这个双买部位的时候，就可以先测试一下你要在哪边做小台多单啦。不要17300，我们看看17350好了。17350的话，你的部位会长这个样子，往下最大亏损1500，往上获利无限。你看，原本是黑线，加上小台之后变成红线。假设小台多单进场了，也顺利变成这个部位，顺利反弹往上。假设我们今天走到17450好了。小台平仓 key 的点数是这样子，小台这边就是 key 100，因为17450嘛，你获利就是100点，那这里就是 key 0，你的整体部位已经获利100点了。17450平仓的时候，我们可以看看，例如 put 应该是亏损的，可能当时剩50点。那 call 17450的时候，我认为17550的 call 当初花80点，现在可能是还有60点。key 上去，哇，你就知道你的整体部位都是这样，所以你不用真的在平仓的时候才知道这些点数啊、获利变化。你在你建立好部位的时候，你就可以去透过这个测试部位，看你要在17450平仓或17400平仓，那这边就是50嘛，这里可能 put 就还有70，这边40，负1000，这里都是可以预估判断的。我们看了单边部位，我们看了中立部位 Iron Condor， 中立部位加小台，用小台的多单或空单来对冲风险，也看了双买加小台策略。来看看大区间策略。假设你已经把大区间策略建立好整组的稳定部位了，如果对于大区间策略还不了解的人，可以到官网，我有一篇公开的文章说明大区间策略是怎么使用的，说得很详细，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下。假设你已经建立好大区间策略的部位了，用买方部位掩护卖方部位的风险来赚波动。现在整体部位长这样，大盘在17331，在中间这里可能会出现亏损，但是接下来不管大盘往上走或往下走，我们都知道该做什么事情。你看哦，现在大盘在17331，假设上涨 ，put 是不是开始出现获利了 ？put 的价差单获利50%平仓，这边5点平仓，这里可能9或是10点就平仓好了。我们先跑。把这边拿到的权利金来卖扣，因为上涨嘛，这里权利金下降，扣价外的权利金开始上升。假设我们只是假设一下，这边是这样子平仓，来看看扣你可以怎么做。我可以往17800收12点，17900收10点就好了。哇，你看你的部位就会变成这个样子，最大亏损剩下2200，往上往下都会提升获利，所以这里你就可以用多次 IOC 去挂单啦，不是吗？这个是上涨的状况，反正就像我常常说的 ，key 部位不用钱。我们来看看下跌要怎么做。下跌同理啊，扣开始出现获利，50%平仓，因为比较远价外嘛，17500可能12点就可以平仓赚8点就好了。17600假设是8点，这里平仓3组的保证金拿过来，在下跌过程开始卖 put， 这边收15点，这边收12点，这边收10点，预估一下部位会长这个样子。预估完多次 IOC 挂单成交了，就把它 key 上去啦，日期就 key 上去，你的整体部位就会长这个样子。这就是我一再强调的交易计划。部位建立完成之后，明天不知道要上涨还是要下跌，
就好好的去把部位 key 上去测试一下，看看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情，不是吗？这样子你明天不管遇到什么行情，你今天都已经模拟过了，不会再手忙脚乱。使用预估表的好处，了解总体部位的最大获利、最大风险，模拟平仓或是建仓对整体部位的影响，还有养成交易计划的习惯。了解总体部位的最大获利或是最大风险，当只有一组价差单的时候，例如卖18000的扣100点价差收20点权利金，最大获利20点，最大亏损80点，损平点是18020，很直觉，大家都会心算，都知道。有2组、3组价差单，还可以心算一下。但是如果有5组价差单，有卖 call 卖 put， 或者还有买 call 买 put 做一些重叠部位、避险部位，当下算完背起来还可以。接下来要平仓了，重新建仓或是对冲风险，行情一来，大盘加速上下波动，那就很难随机应变了。更不用说，如果没事先做好交易计划，那不就 GG 了。点位预估表用来模拟平仓或是模拟新建立的部位对整体部位的影响，非常好用。我放上我在评估21年11月某一周周选双买加小台的平仓过程，我的点数计算过程、点数计算方式。这边主要可以看到一些我预 key 的部位，可以看到我调整，如果看上涨的状况怎么做，看下跌的状况怎么做，而且 key 部位不用钱，全部都 key 上去，再来看看你想怎么做，再来看看盘势怎么走，怎么决定。有充足的知识和好的工具，可以让你的交易心态更稳定。在开始看我用点位预估表之前，你有没有什么是可以帮助自己交易更稳定的小策略、小撇步呢？留言在下面跟大家分享一下吧。用逻辑交易，不预测涨跌。说明我这周双买加小台，临时起意看到好机会的进场。后续状况和我计算点数评估的过程，刚好这周在进场策略规划也有讲到双买加小台，如果要用这个策略我会怎么执行，目前也是符合当初的进场策略规划。前情提要，新合约出来发现当天价平和很低，在17100的地方call和 put 我都买133点，刚好往上的损平点是在17230，是最近的高点，往下损平点是在17000，其实是16900多，但是17000是最近的低点支撑，价平和低于300，损平点又刚好在上下的区间边缘，又很便宜，因为波动率指数很低，这是好的机会，看到了就不要放过。进场之后开始等到当天夜盘开始涨，当天3号都没做什么事，4号早上开盘，期货一度到17280，就像我原本规划的，因为认为波动会放大，可能有个行情要走出来，所以我打算等现货开盘17280加个逆价差，现货开在17300，我认为是很合理的事情。谁知道开盘前1分钟一次大跳水，开盘竟然开在17200以下，所以期货那个时候是正价差的，毫不犹豫就直接市价成交，卖出一笔空单。接着就跑去做影片，做投影片了，希望把这整个过程记录下来，希望透过这个记录的过程，说明我的想法，我做了哪些事情，帮大家未来在使用这个策略更得心应手。在影片制作的过程中，我那时候大概算一下，我认为第一次的平仓时机会在17050左右，因为那个时候在做投影片在忙，我就跑去挂单，结果没想到在最后期货收盘前，我记得是1点40几分的时候收盘前，真的最低点到17050，因为是早挂单就挂好的，所以后来竟然成交了，我自己也吓一跳。我在做出小台空单，大盘往下走的时候，同时卖了这2组价差单。为什么会卖在17100呢？因为其实我并没有那么看跌，而且这个时候点数还高。我想说到17000还有段距离，可能到17100会遇到一下挣扎啊，会盘整一下，所以我先卖这2组价差单。没想到期货就是一路空到底，这边挂单成交，接着我找机会，我在下午开盘的时候赶快把17000这口先平仓平掉，因为这边是挂单平仓的，这里就是夜盘才建仓，下午开盘建仓建在17070，就不是17050了。可以看到右边这里的数字，这是我目前 key 上去而已。现在部位长这个样子，早上起来看到夜盘竟然上涨100多点，也是出乎意料，所以我就把这些数字 key 上去。这是收盘前的价格，17100的 call 在160点，17100的 put 66点。小台如果这个时候平仓，开盘平仓，因为现在收在17190嘛，120点。在这个状况下全部平仓，获利状况长这样子。这边我记得是28点左右，先 key 30，
多抓一点。连17100的 call 一起平仓，全部平仓的话，获利状况长这样，远远超出我一开始预计的 8% 了。我可以选择这个时候平仓，我应该也会这样做。但是如果不平仓的话，还想继续做，我会偏向选择变成大区间策略。举个例子，小台先平仓 ，call put 不要平仓，这口留着也不要平仓，这里也不要平仓，因为17300在损平点过后，看看是不是在17400可以卖到12点或15点，提上来看看，获利状况长这样。换句话说，如果这周结算在17000之上，而且越往上涨，可以往173、174、175开始卖逆势单，这边的获利会提升，至少会在11600以上。往下跌呢，到17050以下，获利才会开始提升。或者是这边先平仓好了，会长成这样。往下跌的话，有机会觉得10点、12点差不多，变成这个样子。或者也可以有这个想法，我们把 put 平仓，把这边平仓，往下大概就是持平，往上有继续获利的机会，保持获利的机会。或者 put 不要平仓 ，call 平仓 ，call 平仓的话，这边就不要建立卖 call 的逆势单了。这里我忘记是多少，但是因为现在已经开始在试撮合，就先不去看，我们先假设平盘平仓。如果把 call 平仓，把 call 的逆势单这边也平仓平掉，留下 put 的价差单跟留下 put 的买方部位，现在看起来往上就是固定1万，往下获利会提升。所以可以透过这个模拟过程，透过这个调整过程，来看看你想要怎么做，是看多还是看空，还是要保持中立。保持中立，你干脆2个都不要平仓，小台平仓就好，继续上下卖逆势单，往上往下都可以获利。但万一结算在这个区间，获利就远小于现在全部平仓了。如果我现在把它全部平仓平掉，这边打平也平仓，全部清仓，获利有12000，其实很高啊。当然也可以，我们把价差单全部先平掉，小台平掉，这2个买方部位不要平。最差还有3000多的获利，但是当继续往上到17300、17400，可以再重复操作一次小台空单，或者是跌下来重复操作小台多单。这后市的发展就是要看自己判断了。那以我来说，我应该会选择全部平仓吧。我们回到最原本的样子，我应该会选择这个方式。这边就全部先平掉，有获利超过 8% 已经很好了。这周获利1万块，拿去再月选建立新部位好了。以上就是我想法跟我接下来可能会做的事情，还有介绍往上走的做法，往下走的做法，或者是转成大区间的做法，都是在这里模拟，看看自己对后市的判断，看看自己对获利的掌握度，想要再比12000更高，当然有机会，而且也保证不会亏。今天这个影片给大家参考，这是我在计算我的想法过程和我最后的结论，就是把获利应该会拿起来，希望可以对大家未来操作的策略有更多的帮助。谢谢。看完我的 demo， 除了模拟的过程，看看上涨下跌该做什么事情，而且这就是实际在做交易计划啦。看着预估表，你可以决定上涨下跌或是盘整该做什么事情。明天开盘遇到各种走势才不会惊慌失措，因为你都知道该怎么做了，不是吗？前一天都模拟过了，明天建仓更有底气。有充足的知识和好的工具，可以让你的交易心态更稳定。如果你有好的想法、好的配方，请留言分享给大家一起参考吧。祝你交易顺利，我们下个影片见。